金川一元、织田信长、毛利元就，他们的家世排名谁高谁低呢？为什么金川一元既是守护大名，又是战国大名呢？信浓守跟信浓守护有什么不同？空邦哇，我是战国导游月翔兵长，欢迎来到月翔的战国前度旅行。相信喜欢日本战国时代的朋友，应该对战国大名这个词不陌生吧？但是如果问为什么织田信长被归类为战国大名，金川义元有人认为他是守护大名，有人认为他是战国大名呢？或者是再进一步，信浓守跟信浓守护的差别在哪里？可能大家的脑袋就会开始打结了吧。今天就让我们从织田信长、金川义元、毛利元就为例子，重新认识看看什么是战国大名吧。要了解日本的战国时代，我们先把时间往回推到西元八世纪。当时的中国是武则天掌政、改国号为周的年代，日本的天皇模仿唐律，准备了地方官制度。日本朝廷在每个令制国境内设立国司，命他们管理令制国内的大小事务。国司虽然只是地方官，但是拥有庞大的利益，所以国司通常都是由皇室或者是贵族子弟给垄断。国司他是朝廷命官，相当于现代的县长。但是话说回来啊，没有人会嫌钱太多的啦。他们又另外设立国司没有办法抽税的庄园，让庄园的收入进司库，其他地方的收入则进国库。对于贵族跟皇亲国戚来说，这简直就是超完美的被动收入永动机啊。但是随着平安时代末期的战乱，朝廷的国司或者是贵族的庄园税收经常收不齐，各地的武士又为了自己的利益互相争斗，这个时候就需要重量级人物出来重新帮大家分配利益了。这个人不是别人，就是镰仓幕府初代将军源赖朝。源赖朝打着协助朝廷维持治安、督促地方缴税为理由，得到了皇室的允许，在各地设立了守护跟地头。守护主要是由幕府的重臣来担任，主要他们管理每个令制国境内大大小小的武士，就好像是现代每个县的警察局首长。地头则是实际插手地方治安还有督促抽税的中阶武士，就好像是现在各地的派出所所长，他们实际管理各地的庄园还有村庄，帮朝廷还有贵族催缴税金，顺便抽一点手续费。对于朝廷跟贵族来说，分一点手续费给武士，确保自己的税收入袋为安。对于武士来说，接受幕府的管理跟协调，确保大家都有利益能够分配。所以啦，历史上的统治者，也许他不一定是最会打仗的人，但是一定是最会调停，还有最会利益分配的侨王。所以从镰仓时代开始，日本正式进入了朝廷跟幕府的双头马车时代。令制国境内同时有朝廷体系的国司，也有幕府体系的守护跟地头。朝廷的体系跟幕府的体系暂时保持微妙的平衡。例如在镰仓时代的信浓国，也就是现在的长野县，曾经同时存在信浓守跟信浓守护。信浓守是朝廷体系的国司，信浓守护是幕府体系的守护。顺道一提，小栗旬他所扮演的北条义时就曾经担任过信浓守护哦。但是日本后来又进入了战乱的年代，所谓枪杆子出政权，拥有军火跟军队的人总是比较容易出头。原本守护只有警察权跟军事权，后来又加码获得可以抽一半税的权利，导致守护的权力越来越大，朝廷体系的国司则渐渐没落了。另一方面，中阶武士的地头他们也受到压迫，有些人选择成为守护的小弟，变成他们的家臣，有些人选择采取刺猬战术，当一个守护啃不动的地方势力，这些人后来就演变成战国时代的国人众。但是随着应仁之乱爆发，日本进入了战国时代，这个时候幕府的影响力一落千丈，日本就正式进入下克上的年代了。此时朝廷体系的国司已经被幕府体系的守护给取代了，只剩下几个国司在特定地方保有影响力。人称战国最弱大名的一条坚定，
他就是所谓的战国三国司。不过比起日落西山的朝廷体系，幕府体系的守护因为手握军权，所以就风生水起啦。例如金川家世袭郡和守护，金川议员他一开局就具有郡和守护的身份，所以金川议员因为他的家世背景被称为是守护大名。但是不是每个守护大名都那么好运，同样都是守护大名，在应仁之乱之后他们的发展是天差地远。像是郡和守护金川家，因为不需要常驻京都，所以他们长期在地经营还能勉强稳住局面。但是另一方面，尾张守护司坡家他必须常驻京都，这个时候尾张的权力就被守护带的织田家给夺走了。也有一些地方成为出身中低阶武士的战场，例如毛利元就，他的祖先曾经担任过安艺国的地头，或者是真田昌信的祖先是信浓国的地方武士。像是毛利元就、真田昌信这一些出身中低阶的武士，他们借由成功经营自己的领地成为一方之霸，被称为是国众。讲到国众，一直以来都跟国人、土豪、地士常常被混为一谈，即使是现在的日本历史学界都有好几派不同的说法。今天我们就不深究这些细节，有机会再来详谈。总观来说，金川议员、织田信长、毛利元就，单纯从他们的家世背景来排名的话，金川家世袭郡和守护，所以金川议员被归类为守护大名，地位最高。其他的人因为没有守护的身份，所以被归类为战国大名。织田信长的家系是尾张守护带的家老，地位再次一阶。虽然毛利元就的祖先曾经担任过幕府体系的地头，他的血统还可以追溯到镰仓殿的十三人里面的大江广元，但是在战国时代，毛利元就属于国众，地位又比织田信长再低一些。虽然借由家世背景这种一刀切的方式，可以理解为什么金川议员是守护大名，织田信长是战国大名，但是没有办法解释为什么金川议员有的时候也被称为是战国大名啊。其实战国大名这个称呼是在60年代才开始普及使用，到底要有多大的统治权才能被称为战国大名，一直到现在的2022年都还有争议。目前日本历史学界的最大公约数主要认为战国大名是不依赖幕府、朝廷这些旧势力的权威，而是靠自己的力量全面统治一个令治国以上领地的领主。这么说起来应该很抽象，听不太懂吧，让我们举个例子就比较好理解了。例如在金川家管理的郡和国境内，有一些庄园或是寺庙，他们得到朝廷或者是幕府的允许，可以不受守护的管辖，称为守护不入的特权。金川家身为守护大名，他们统治的正当性来自幕府，当然要遵守幕府的规定，所以金川家没有办法干涉那一些拥有守护不入权的庄园跟寺庙。而且讲难听一点，守护大名只是受到幕府任命，奉命管理郡和国境内的所有武士，所以守护大名的统治力其实没有我们想的那么强大。但是当金川颁布了分国法《金川假名目录》，正式宣示金川靠的不是幕府的授权来统治，而是靠金川自己的力量还有金川颁布的法律来统治领国，因此废除了守护不入的特权。而且金川靠着军事跟外交的力量，把原本代管的地方武士正式吸收为自己的家臣，建立了上对下的臣属关系。因此史学界认为，讲出身的话，金川的出身是守护大名，但是他的统治权力已经成为战国大名等级了。武田信玄他其实也有同样的情况，但是金川议员跟武田信玄他们从守护大名逐渐转型成为战国大名，并不代表他们就从此不甩幕府朝廷这些旧势力了，而是把治国的方针从服从旧势力的命令改成尊重旧势力的意见。如果朝廷幕府的命令对我来说没有坏处，那我就考虑遵守，给他们一点面子。
也就是一种尊重旧势力权威，但是不受旧势力干涉的方针。为什么他们转型成战国大名还要顾及旧势力呢？这是因为不管在任何国家、任何时代，社会都很难接受急速的转变，必须要衡量旧势力派的想法还有民间的观感。例如德川家康曾经请求朝廷任命他为国司体系的山河守，武田信玄也曾经请求幕府任命他为守护体系的信浓守护，他们都是希望借由朝廷、幕府这些旧势力的背书，成为地方名副其实的统治者。就连被认为是改革及先锋的织田信长，他在上洛之后其实很努力跟朝廷还有幕府建立互补的机制，而不像是我们刻板印象里面所想的那个专制独裁的改革者。如果你还想知道更多农场文不会写、中文维基百科也讲不清的战国知识，就请订阅月翔兵长的频道吧。月翔的战国浅度旅行，我们下次再见啰。